京都作为日本代表的观光都市，每年都吸引着大批海外游客前来造访。当地不只有古色古香的世界遗产，更是有任天堂、京瓷、欧姆龙等大型优良企业。但即使看似光鲜亮丽的日本古都，却为何常年陷入财务不平等的负债情形？到底京都财政长久以来面临了什么样的困境？未来又应该如何去避免陷入破产危机？今天将跟着马子一走入京都地下铁东西线，一谈京都财政问题背后的真实样貌。大家好，我是马之一。那马之一今天又来到深日本系列。今天马之一到的呢，是大家来到关西一定会来旅游的京都。但是呢，这个地方可能大家来到京都一次都没有来过。这个地方就是位于京都 JR 的六地藏站。大家想，京都这么古色古香又有历史文化的地方，怎么会陷入财政危机呢？而且京都又是代表日本和之国的一个国门，会不会是近期因为疫情的关系，然后很多观光客锐减了，所以才会导致这次京都市的财政危机？其实这个财政危机最主要是京都市它的税收还有公共建设的问题。而马之一今天来到 JR 还有地下铁的六地藏站呢，这一站也是京都市里面的东西线。这个东西线也是市营地铁里面经营最困难的一条线。在我们聊京都财政危机之前，其实我们可以先了解日本它都市的税收还有预算大概是怎么样的一个模式。这个都市里面的预算呢，不外乎就是拨发给图书馆、学校、医院、水利、社福这些单位而一个城市里面最主要的税收有两种，一种就是住民税，另外一个就是固定资产税。马自己觉得住民税算是日本蛮特别的一个税。住民税简单来说呢，就是你居住在一块土地你每年呢，它就会依照你的年收，然后去决定说你要交给这些土地的市政府多少钱。所以譬如说你住在大阪市，每年呢就要缴一个住民税给大阪市政府；如果你住在京都市，就要缴给京都市政府，大概是这样的感觉。但是京都市这里，大家知道它的人口有多少吗？大约是147.5万人口左右。其实这个数字在日本的一些大大小小的都市当中呢，并不算少。但是它这个人口结构当中其实很大的占比都是学生，上班族比较偏少数。因为我们都知道，在京都这里有非常好的一些国立大学跟公立大学，再加上呢，当地其实也有人口老化的一个现象，很多人来京都这边住呢，其实是规划他未来的退休生活。所以这也导致其实京都市人口虽然很多，但是它里面的占比呢，相对可以稳定输出这些劳动家庭的税收呢，相对的少。那再来聊聊日本的固定资产税其实日本的固定资产就跟你在台湾持有不动产、持有房屋，每年一定要缴纳给政府一个税阶，那个大致上感觉是一样的。就像这个旁边这些屋主，他们每年都要缴纳这个固定资产税给政府。但是呢，京都市自古以来这些文物的建筑景观就相当的多，所以京都市为了保持这个市容的美景，他们是没有办法随便新建高楼大厦甚至那些摩天大楼。这也是为什么我们每次来京都来玩的时候，真的很少看到像梅田像东京那种非常高层的这些商办大楼。所以相反的，固定资产税收入也少。但大家一定会想说，那在京都里面也有非常多的神社，还有一些寺庙，他们占地面积你看像金阁寺、像清水寺，他们这么大的土地面积，难道都不用缴那些固定资产税吗？其实在日本的法律当中神社跟寺庙还真的不用缴固定资产税。京都是在37年前的时候，当时有对当地的一些寺庙神社，因为寺庙神社不是进去参拜都有一个拜官料吗？可能缴个300块、400块左右。当时京都市政府呢，就有对这些神社寺庙征收一个叫做古都税。但是当时这个古都税一出来就导致宗教界跟政界强烈的对立，之后也导致京都市政呢变得乱七八糟所以之后这个古都税呢也就不了了之了。这个东西线呢，其实最初是在2条醍醐间开业，一直延伸到现在六地藏站的一条线，全长17.5公里，总共有17个站。京都第一条地下铁其实就是当时1981年京都市营地铁开发的乌丸线，而这条乌丸线相对别的城市地铁开发建设呢，也
较晚，所以在当时建设的时候，它的成本相对比较高一点。虽然乌丸线它建设时间较晚，成本也较高，不过它相对给予京都市政收益呢也有不错的回报。而京都市营地铁其实最大的问题呢，就是拥有17站的东西线，也就是马自一今天来到的六地藏这一站。京都市营地铁东西线为1997年开通，是一条连接宇治市六地藏站和京都市太晴天神川站的一条线路。但这条地下铁工程建设最初并不是如此顺利，由于建设途中常常挖掘到地面下埋有重要文化财，因此常常被迫停止工程，导致建设费用逐年增加。加上当时建设期间正处于日本泡沫经济时期，使得工程费用比当初原本规划多了5500亿日元的预算。即便如此，最终还是克服万难完成了这条东西线地铁的线路。但可怕的却是，地下铁开业之后却连年赤字负债，每日载客量至今也未达到最初的预期标准。这也导致后来市政介入了1000多亿元来弥补这项亏损的黑洞。这个就是东西线的价目表。其实我第一眼看起来呢，有一点昂贵，像是到3颗呢要260块，3条京阪乌丸御池呢也要330块。如果以大阪地铁同样的距离票价相比的话，大约贵了50块左右。这里就是六地藏车站东西线它里面的一个人潮，还有车站里面的样貌。其实人真的不多。这个六地藏站附近也曾经发生过一件日本社会骇人听闻的事件，不知道大家有没有印象啊？在2019年的时候呢，京都这里有一间动画公司曾经发生过纵火案，而凶手是一位曾经有精神病患死的男性。当时呢，他就跑进了京都动画第一工作室里面泼洒汽油，导致火灾，造成了36人死亡，35人受伤。税收的问题之外呢，开支也是一个问题啊。像其实，在京都市里面很多的建设开发，也让京都市民搞得不飒飒。譬如说，像2021年去年京都市役所为了耐震还有老朽化的关系要重新的翻新，就花了日币159亿元。那年老失修翻修一下，应该不是什么太大的问题啊。但是引起民众反弹的是，它这个市政的翻修内部竟然是富丽堂皇听说还有独立的茶室跟空中庭园，所以这也让京都市民感觉京都市已经陷入了财政危机。结果政府呢没有好好的利用这个人民所缴纳的税金，所以也引起了京都市的一些当地人民他们的一些反弹的声音还有对于市政府的一些不信任。根据最新京都市财政报告结算来看去年京都市政府的总收益是1兆519亿，而总支出是1兆589亿等于说新的一年度呢又增加了85亿元的日币负债。这几年因为面临财政严重困难的京都市，也有陆陆续续呢在检讨这个市政补贴的部分。像是今年睽违3年的奇缘祭嘛，其实在花车游群部分的活动呢，他们补助金也减少了。虽然京都市政府这几年有在慢慢削减京都市民的一些公共福利，但是呢，京都市政到底能不能摆脱这个财务危机目前也是完全不清楚的状态。那最后来聊聊，如果京都市有一天破产的话怎么办呢？其实在日本如果都市破产，最后会交给国家来管理。最有名就是北海道的细张市。那一旦你交给国家管理之后呢，会被列入日本财政再生团体的一个名单当中。一旦一个都市被列入这个名单当中，基本上未来都不会有太大的城市发展，因为它必须要赶快去维持它的税收然后全部都是优先拿来还债，所以那个都市大量的公共设施会被关闭，而且当地居民的税收也会逐年提高，人民的福利呢也会一一被削减，最后呢就会导致大量的人口外移，这个都市就会进入到一个死亡螺旋。像日本的破产都市细张市他们全盛时期人口是有11万人，目前人口外移的关系只剩下7000人左右，而且据说他们为了要减少不必要的开支他们的市役所里面每到一个时间段之后呢，他们暖气自动就会停掉，所以一个破产都市它就会进入所谓这样的一个状态。而目前京都市政府呢，他们也想了非常多的方法，看怎么样增加税收，更减少一些收支。据说呢，他们是先从这些
居民的一些福利慢慢削减为开始了，其他还有课征一些，譬如说别墅税啊之类的，或是怎么样提高一些固定资产税。在马自一背后这个车站就是京阪线的六地藏站。从刚刚 JR 六地藏站走过来这里呢，中间除了要穿过一片的住宅区，还要经过三颗川。所以路途是非常的遥远，而刚那条三颗川也是京都市伏见区和宇治市的一个分界点。宇治市也是京都府里面除了京都市以外呢，唯一一个人口超越10万的都市。过去10年以来呢，一直作为税创在发展着。这里就是京阪电车六地藏站车站，附近其实真的人也很稀少，大家电车一出来，旁边就有一个巴士。但从车站走出来，这里附近大家可以看到旁边就一堆花花草草，就不是非常的繁荣，反而就是有一点荒芜感。后面那里就有一个招牌，上面写着亚麻西那嘎瓦一级河川，这就是三颗川。附近大概是这样的感觉，我就实际陪大家稍微走一下，然后看一下这个附近的区域，他们的这个感觉地方是怎么样。后面这个就是三颗川，小小的一条，不过河水是相当的清澈。这里很多在盖房子，这个水泥车也开来。这里高楼大厦真的不多，大部分都是看到像这种后面的一户建。这里还有一个告示牌，上面写六地藏树立场。这边是以前的树场嘛？树场就是以前在江户时代，日本这些街道还没有非常完善的时候，譬如说从江户要来京都这个地方中间一定会翻过很多的山林嘛，还有走非常多崎岖的道路所以他们都会在沿路设一些驿站。这个驿站呢，在日文就叫做树场。这边沿路走过来我要走到那个 JR 地铁那边回去，其实真的还费了一番功夫就它的地铁 JR 和刚刚的京阪线距离太远了，连通勤都必须要走这样一小段路觉得可能对某些人来说也是蛮困扰的。这边写请勿在路上玩游戏应该是玩滑板的意思难道这里平常会有很多人嬉闹吗？这一条就是车站外面的一条马路旁边其实没有什么太多的一些连锁店甚至我想找一个地方吃个中餐都还要再稍微看一下。一个小小的便利商店，你进去看一下好了。卖的东西跟全家 7也没有什么太大差别而且这一间还有一间厕所，它有室内的座位。前面这就是他们当地的一间超市Frasco， 这间好像也不是一间连锁这里一台一台的 Mini Cooper， 其实日本二手车很便宜像这样子的话228万，几年份的他没有写。我刚来这里就想说，这附近到底有没有类似商店街因为应该是会有的，不管它规模怎么样。结果就走一走，发现应该是这一条，但是两旁的店铺确实也没什么开，甚至有一些店都好像直接倒闭了。这间好像这也是卖一些饼干它招牌都有点破破烂烂的。还有一间五金杂货。日本有五金杂货店已经很罕见有点像我们台湾那种10元商店的感觉。旁边我看都是一些餐厅不然就是卖一些肉铺的店。不知道这里六地藏的人口有多少，不过就照我这样子刚走过来的话，我觉得当地的那种生活感好像没有非常的强烈。这一条商店街上面有写玉藏山商店街振兴会，那边好像还有卖一些小东西，卖一些鱼干，还有一些面小杂货。老板人也不知道跑哪。车站也要盖一个房子，不知道盖好了没有。这里写说六地藏车站徒步2分，京都站2站11分钟，京阪宇治线徒步7分钟。而且2024年京都市政府也决定会将市营巴士跟市营电铁的费用提升20块跟30块，所以这对通勤族他工作的选择也会有所影响。在日本譬如说你住家附近是大站跟小站有什么很直接的差别？其实最主要就是说，日本有电车有分它的速度
像特急急行的话，它可能京都到大阪中间顶多只会停个5站6站，但一般普通的列车的话，它是每一站都会停的。所以譬如说你住比较小站，像今天马自己来到的六里港这一站，它就只有普通车。如果你要坐急行或者是特急的话，你可能就要坐到中苏岛，就是比较大站一点的地方，在那边换车。所以这可能是大站小站居住起来，我觉得比较麻烦的一件事情。